有声音吗？好热哦。又一次敲敲，我肚子好饿哦。对，下回要示范。哎、欸，好扯哦！我家没东西吃，吃泡面好了。啊，就是我姐嘞，她目前就是去跑步了。你知道，最近变得有点胖，超肥的，我真不想讲她，真的超胖的。然后就是常常有时候睡觉都要压到。吃泡面好哎、欸，这边光很奇怪，就是灯吧、欸，好像好一些哈。前面一点好，不然看不到。哎、欸，这样看到了。是不是很暗？逆光是吧？哎呀，后面的。家里什么都没有，都泡面的，好惨。这是什么？那不是咖喱吗？只胖只胖就没有了啊！可以再煎个香肠。好啦，开火了，好凌乱的头发。哎、欸，为什么会这么逆光啊？
你要配布丁吗？没有蛋啊。对啊，欸，其实你知道吗？你们看那个我姐啊，就是巧巧每一次都那个有化妆，那浓妆超浓的啦，不是我在讲，真的是哦。有没有看我敢素颜？欸，就是没有眉毛。你看我素颜，你看我敢素颜，我立刻泼水给你们看。哇，欸，不要卡底耶。你看，对，跟你讲敢素颜。其实我刚还没洗脸呢，啊，没有，我是娇娇，我姐都化浓妆，真的，是不是我比我姐整，对不对？我也那么觉得，而且我一出来，我姐不用混的啦，干，啊，骂脏话，不要角度，不要骂脏话，第一次给你们好印象。先讲好，正常的学习。姐姐嘞，你们看，这是我的保养圣品，噔噔，这是什么嘞？其实就是卡啦，自己泡的。它是红酒。什么时候姐妹同台？我跟你讲啊，我跟我姐真同大恨啊，大概这辈子都不会同台了，相信我，就跟我跟倩倩一样啊，不，跟我姐跟倩倩一样，我会跟倩，我那个我跟倩倩没有深同大恨啊，我会跟她同台 ，OK 的。我今天吃的是红烧牛肉。没有打广告哦，乔乔去跑步了。对，乔乔去跑步了。娇娇说她也很肥，她是运动。然后娇娇在家里吃泡面，看其实娇娇也是还蛮有肉的，好不好？其实我认真觉得水有点太多，再进去就好了。有偷打广告的钱，这边还有。哎，为什么我家热车不只有红地方？哎，你们吃过午餐的吗？
然后呢，我要先想场，听得到吗？还是平民公馆有点多。哎咻！就把三行丢进去就好了，我只要剪一根，因为有点粗嘛。我给他翻就好了。然后把酱料加进去。其实煮泡面不就这样子吗？还有什么难的？然后呢，就把香肠盖起来，它就会煮好了。你也看得太仔细了吧？怎样？这边是收集空瓶的不行哦。啊，就那里就没料啊。You know， 擦个地好了。刚刚泼水泼的有点那个。太爽。我在那个过来不是恶劣，今天我哥不在，应该可以开冷气吧？好热哦。来介绍一下我家的那个厨具，你看哦，你们看，这全部头的都是我哥做的，然后是抽油烟机，应该每个人家里都有抽油烟机吧？然后后面是很多的酒，看得到吧？你是娇娇，对，我是娇娇。好了，我的泡面煮好了。好了，快点煮好了，打捞了。你知道我打捞？我说，哎，我上去，我说，哎，不好意思哦，就是有人问说，那个娇娇你在干嘛？我就说，哦，我在吃泡面啊。哦，你在吃泡面没问题，你就是其实千万不要吃太快，吃太快会噎到啊。我们四打五就好了，然后就才吃完泡面，说哎，我吃完泡面了，动了一下之后，他说哎，娇娇你在啊、哦，我要洗碗呐、啊，他说碗一定要慢慢洗啊，这个碗绝对不能洗的不干净，如果洗的不干净的话，加上家人吃肚子会痛，就对，一定要慢慢洗。洗完碗回来之后，已经快打完了，他说哎，我说我回来又洗完碗，他说娇娇你洗完碗了，刚好跟我们一起迎接胜利，我说对，结果后来他们就说。哎，娇娇，那个娇娇你怎么不动？我说哦，没有啦，我在打那个灵魂石啦，就是现在紧急任务。我说
紧急任务一定要打，那个胜利的事就交给我，你在家里等就好了。我就继续打灵魂，那个灵魂死了。好啦，后面就双重结好了。好啦，继续让他结。对啊，我 low 打得很差啊。好啦，接下来就是餐桌。长得一样好诡异哦，谢谢你。一直口误，我是娇娇。娇娇生日六月六号，哎，双胞胎应该是六月七号吧？对啊，我是六月七号生日。不要就正在直播啊！香肠好慢哦，面要烂了啦！啊，那我先去吃泡面好了。休息一下。你知道吗？桌垫的好处。哦，不是。对，因为我本身还没有申请账号。对，好像说它不会差一点吗？好热哦。啊，不会啦，香肠哪有那么容易嚼，你不懂啦。是娇娇，谢谢，我是娇娇。好啦，煎香肠的同时给大家看一下下。好热，操！一吗？还是怎样？二了。好，你看，哇！我新创的粉丝团，我是娇娇，要掌声吧！哎，头发有点低切，而且还有疤。哎，没梳头是吧？哎，错了啦！
他不是拍了吗？使用。素颜奶胶。诶，508了，是谁要多想按赞啊？你看，请问你认识徐君娇娇吗？徐君娇。头像诶，你好，头像。同乡达成，被抢，你哭了，哎，好热哦，我先去排冷气。好热哎、欸，我哥把冷气那个遥控器，是怎样？不能开台是不是？我要嚼嚼。好，来打下神魔了，烦死了，啰里啰嗦。这样可以吗？英雄，好了，推进去。好了，好了，玩多人啊。放首歌来听听吧。
睡了。好。在春天开着灯，终于都是开百万次的美梦。梦中我想不起来爱上你的初衷，你用脚趾调皮提醒我，我爱你你也说，我触摸你爱过，我们间没有一见钟情的借口。一杯咖啡过后留下心动的线索，不是再度漂流在十字街头，想和你一起撑伞漫步雨中，默默牵手走过，你去跳伞靠在风中拥抱雨和我，我们完全不同却在你抗拒，说谎都很聪明，爱情里需要的证据矛盾却美丽，你就是你，我才能是我，彼此都是彼此的缺口。又有断片。我爱你你也说，我充满你爱中，我们间没有一见钟情的借口，一杯咖啡过后下心中的线索，不是再度漂流在十字街头，想和你一起撑伞漫步雨中，默默牵手走过，你却将伞抱在风中拥抱雨和我，我们完全不同却难以抗拒，说谎都很聪明，爱情里需要的证据好的却美丽，你就是你，我才能是我，彼此都是彼此的缺口，忽然间手指落到口袋里破洞，你的笑又在我耳边熟悉去不会少战争，你的笑颤抖抖摆着我你的心中，少战快战寂寞是奢侈的感受，想和你一起撑伞漫步雨中，默默牵手走过，一起将伞抱在风中拥抱雨和我，我们完全不同却难以抗拒，说谎都很透明，爱情里需要的珍珠矛盾却美丽，你就是你，我才能是我，哈哈哈，哪个快点，都是彼此的缺口，哪个快点，啊我知道了啦，重开，然后断线，等一下哦，我先让小心。来了来了来了，你先进小线。好了好了，你先进，进好跟我讲。先进好跟我讲哈。
快点快点。他追究战线没有啊？干你牙断线了！干你开啊，我小谢！你开私人房，然后跟我讲，然后我打上去的时候，大家就会抢进来了啦，真的。你重开啦，好热哦！啊！只是我没有发觉，人群中是否有个心想跟我？好，唱给你听。当初最寒冷的冬天，是会温热而缱绻，带着未来和我遇见。每个人心里都有一个保留着的空位，出现我的世界，爱的面前所有寂寞防备一瞬间崩溃，有一个人深陷在我胸口左边，一夜之间开始慌，是痛，又是泪，几夜，是会温柔而坚决，带着未来和我遇见。每个人心里都有一个保留着的空位，出现我的世界，爱的面前所有寂寞防备一瞬间崩溃，在我胸口作品，一夜之间让心痛，让心痛，让心碎，都为纪念。对，只能自定。单膝。好完了。我会随着发现，爱就在身边。一个人来回，让快点快点，他们自己会进啊。啊，原来还没有连好，等我一下下。
等一下哦。啊，原来还没有连好，我等一下。好了，一辈子。哎，怎样啊？好烦哦！哎，宕机了，操你妈的！哦，痛！哎，怎样啊？好烦哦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宕机了，操你妈的！哦、痛 ！OK， 来，好烂哦！干你娘！你先打哦。好啦，算了，自己开啊！你们好烦哦。也要有气质。安安。好热哦。真的要不要实况洗澡，有点热，你知道吗？怎么做冰块啊？
怎样啊？那这样就不能玩游戏。很容易断呢、欸。其实我想打咯，今天手机不知道怎样，你刚把冰块敲到自己。没声音了，终于可以了。OK， 来吧。哎，这样会不会很干啊？还是我要唱歌给大家听？有温柔而坚决，带着未来和我遇见。每个人心里都有一个保留着的空位，等一个人出现。拥抱着我的世界，所有寂寞放站在爱的面前，所有寂寞防备一瞬间崩溃，等一个人出现，
在我胸头做点一夜之间，让心痛让心慌都成为纪念。不懂爱的瞬间，要魔镜，要魔镜，要什么镜？不用唱歌，有心理。呜，要死喽！当一个人出现，在我胸口做点一夜之间，我心痛。这个暧昧有点硬哦。哎，遇到暗夕耶，暗颜夕，还是其实都一定会遇到。天哪，我看不到画面，我的头发太乱了。天哪，我要输了！我不会输小线吧？太紧张，我不能输小线，绝对不能输小线。啊！打了吗？天哪！天哪！天哪！不要掉珠，要点，要点！哎呦，好危险！靠呗，当时死哦。哇，没事，太紧张了，太紧张了，太紧张了。You know, very 紧张呢。啊，欧小线，欧小线，你靠呗。浪一下会死的，我看。还不是因为我的天线没练级。
歪的。对对对。再一次。Again， 是吗？快快快快快！快快快快快！我一定要赢小线，我一定要赢小线。哎，哪里的时候会锁进的第九关？没装好就三号。我好紧张，我不想出我小心，我小心超越了。没跌到，没有跌到那个光珠。你干嘛啊我？废了。我手在抖了啦，但这个暗面真的很硬耶，是要不要死啊？你知道吗？我最讨厌就是四星暧昧了。我这辈子最讨厌就是四星暧昧了。我觉得我会输，我操！
所以都没有按住是怎样？运气有这么差就治了？像这样紧张，自己关。啊干！我已经开技能了，操！还是不玩啦，重来一次。拜。这个叫倩倩儿的可以踢掉。二十分钟不可以，真的。快快快快！我准备，顾流量，对啊，他帮顾流量，充人气呢。各种没天降啊。
当一个人出现在我胸口左边，也只能有几个人放这么快灵魂吗？天降不够力。天降给力了。是第八关的时候吗？啊，被双击了，被双击了。没办法，还是被封。哎，这个打好快啊，是吧？写一下技能哦。好，这个人拿好快哦。输了。那今天在搞啥事？靠腰没天降，不玩了，玩漏了啦！可恶！